Hello， 大家好，本期紫微斗数解明星命盘带来的男明星是鹿晗。那大张伟之前在节目里说了啊，鹿晗，你一个北京男孩怎么能长得这么帅呢？对，作为我们都是北京的老乡啊，我告诉你们，他真的算是北京男孩里长得很帅很帅的一款。本期视频呢，我想从3个方面来聊一聊大家所关注的鹿晗命盘的问题。最关注的第一点我想先说一下他和关晓彤的恋情问题，到底什么时候能结婚，以及不能结婚到底卡在了哪里。第二呢，我想说一下这个鹿晗整个的这个命盘，在我的教学体系的授课过程中，尤其我的学生能知道就是他真的是一个不可多得的非常非常非常好的一张命盘。一会儿我详细讲到底好在哪。第3点呢，我们想聊一下他马上要进入到下一个10年了，现在处于更换10年大运的关键时期那么在命盘的学术角度上来说给到他一些小小的建议吧。那首先我们先聊一下鹿晗跟关晓彤的恋情问题。那他在这个自己最顶流的时候去官宣了自己的恋情，他非常的有勇气。同时他采访里说了我也不是二傻子我肯定也是考虑很多的。那鹿晗的命盘呢，命宫做武曲、化权加天相其实这是一个很务实的男生他又很能挣钱，同时又很懂生活，也很顾家。他选择公布恋情，我觉得就是这个女生给他的这种家的感觉，包括这个女生的家境，这个女生的整体的这个魅力，其实都是鹿晗考虑到的范围之内。他很勇敢我们说特别的北京爷们很懂担当，去把这个事情说出去。其实他的夫妻宫，就是他眼里面的关晓彤的样子，是做的贪狼星，是一个我们最大的桃花星，也是非常非常有魅力的星星。那么我想在鹿晗的眼里，对关晓彤的整体的这种魅力还是很认可的，我觉得真的是非常非常爱的。同时呢，因为本身鹿晗的这个性格相对来说保守一些，相对来说更务实一些，那么在他的盘上看，他的另一半的性格会有趣一些，好玩一些，精灵古怪一些。那我觉得他们2个人是一个非常好的组合。那说到他这个盘里面为什么谈恋爱这么久还没有结婚的原因，女朋友这边呢还是喜欢玩，其实还都没有处在一个收心的状态，喜欢跟朋友在一起玩声色犬马的样子呀，然后自由自在，不希望被婚姻所束缚，这个是他们感情生活当中的一个主要的旋律。那么更愿意去懂生活顾家，更愿意把家里拾到的非常好的应该是男生的这一方。还有一个很重要也是最决策性的一个关键点，在于我从鹿晗的盘上看到，其实他的岳父就是女方的爸爸其实是对他没有那么的认可。相对来说，就是在男方的眼里，这个爸爸对自己的喜爱程度远远没有他想象的那个高度，大家能懂我在说什么？所以其实结婚这件事情关键点是在岳父的这一个问题上如果岳父同意的话，应该是水到渠成，还是比较顺利的。那么今年是鹿晗和关晓彤结婚的一个关键点，如果岳父这边松口的话，今年的话是很容易得到一个结果的。那如果岳父这边不太同意的话，也会产生一些矛盾甚至会有想分开的念头。所以说今年对于他们小情侣来说是非常非常非常重要的一年。好，那我们再说第2点那这一趴可能就是初学的朋友们有一些听起来难懂我尽量解释。那么我的学生们，当你们看到这个盘的时候，你们就知道什么叫真正的意义上的好盘。我们先说第一个概念，就是我们的命盘中会碰到很多的煞星，那么会碰到擎羊、陀罗、火星、铃星、地空、地劫以及化忌大家先记住这几个词。然后我给大家说一个知识点，就是我们的命盘中，你的命宫、迁移宫、财帛宫、官禄宫组成了你的3方4正。如果这个人从命宫起始，他的原始的财帛、迁移跟官禄全部这4个宫格里都没有碰到煞星，我们先定下基调，这是一张命和运都相对来说比较顺遂的盘。鹿晗这张盘呢，命宫做武曲天相，迁移宫做破军、文昌、右弼、禄存，财帛宫做廉府，官禄宫做紫微、文曲加左辅。那我们来给他捋出几个层次。第一，鹿晗的命盘命宫化权，3方4正全部没有煞星。第2点，鹿晗的身宫他最重视的部分落在了官禄宫，官禄宫做紫微、文曲、左辅，然而官禄宫的3方出发没有煞星。第3点，鹿晗的福德宫做七杀，从福德宫的晚年出发，他的3方没有煞星。那么总结来说，他是一个命身福3方4正全部没有煞星的人，这个已经很难得了，非常非常难见这样的命盘。那
不仅仅于此。第4点，它的迁移宫带有一个特殊的格局，叫存马同宫。禄存跟天马2颗星都在它的迁移宫，他是一个奔波挣钱，并且一辈子不会缺钱的这样的一个人，这是一个很特殊很好的格局。还有第5点，它的3方捧昌曲辅弼，它的文昌坐在迁移，文曲坐在官禄，右臂坐在迁移，左辅坐在官禄，那么他的昌曲辅弼全部都到。这个简单来说，本身鹿晗的性格就是一个很愿意拼杀、很能挣钱的人。他的环境里面又有贵人的加持，而且不止一位，男性、女性的贵人都在帮助他。差点忘了，还有第6点，太阳、太阴全部都最亮。当我看到鹿晗这张命盘的时候，真的就是。如果大家有机会啊，能跟我学紫微斗数的话，你会发现哇，这个盘真的太难见了。在你日常的过程中看盘呀，包括从业的过程中，能见到这么好的命盘，大家要多多关注啊，这样好命盘的人生。然后呢，多和这种人做朋友啊，蹭一蹭他的欧气。那我们说最重要的第3盘啊，其实这个鹿晗的这个盘，在我看来真的非常好，一生很顺遂。然而他25岁到34岁的时候，现在正在走的这个10年也是顺风顺水，基本上就是要风得风，要雨得雨的样子。可是呢，按照阳历来说，他阳历的35岁正好这步运就走完了，他要马上进入到他下一个10年大运里面。他下一个10年大运是在阴历生日的35岁到44岁的这10年。这10年呢，其实在财运上比上一个10年就会差很多。当然了，他整体的基础是好的啊，跟我们百姓比啊，他的赚钱能力还是强的。他和他自己纵向去比的话，会没有上一个10年那么的顺利，会非常容易破财。他需要转变他的挣钱模式，不再像上一个10年一样挣钱了。因为我觉得大家的挣钱模式很容易被固化，包括我们普通人也一样。如果你熟悉了一个挣钱模式之后，你很难再去开拓另外的样子。那我建议啊，鹿晗在下一个10年的时候要改变模式，他依旧还会赚很多很多的钱，生活会很好。然后在下一个10年还有很重要的一个点，鹿晗本身是身官同宫，工作是他人生中需要实现自我价值的一个手段。那么在下一个10年里，我建议他在娱乐圈里面这种浮浮沉沉的这个名利场上，他如果能和他的另一半去打这种组合牌啊，走这个不是个人的事业发展的东西，要和自己的另一半紧紧的捆绑在一起啊，这样去做一个人设呀，或者去做一个营销呀，在下一个10年对于他的演艺事业发展会更上一层楼。好吧，那么本期视频我们就到这边啦。老规矩，给鹿晗献上一首打油诗：北京小爷是鹿晗，成败恋情助波澜，下个10年需谨慎，事业巅峰路回转。好吧，那我们看了一个这么厉害的命盘之后啊，心情久久难以平复。那我们也希望鹿晗的恋情越走越好，事业越来越好，财运越来越旺。下个10年啊，要谨慎，再谨慎。好吧，那这期就到这边啦，谢谢大家的喜欢跟支持，拜拜。